哎，龙，你怎么有点凶？哎，就是你昨天教我之后，嗯我这胸找着感觉了，但是我内侧做飞鸟的时候，内侧感觉还是差一点，内侧感觉差对，所以我想把中缝弥补一下。做飞鸟这个动作，胸内侧没感觉的不止你一个，很多小伙伴都会有这样的感觉。哦，那今天我要教你一个方法，怎么样去更好的去刺激你的胸的内沿？可以啊，可以来站起来。我们下面做的这个动作呢，叫胸大肌缩短位的激活。你缩短位，把它顶峰收缩的感觉找到之后，你再去做飞鸟，效果一定很好。来，单侧的做啊，大拇指稍微屈一点点，收紧，好，别让我推过去。你自己体会一下啊，这有感觉吗？有，摸摸看，收紧，是不是收得很紧？来，别让我推过去，有感觉吧？有。5、4、3、2、1 ，OK， 快一点，别让我推过去。好，来再去试试看。体会一下刚刚缩短的时候的感觉，对这个点，哇，是不是不太一样？很好，这个叫缩短位的激活。哇，这感觉全是就是这是吧能发生力了啊。对，这个叫什么？叫缩短位的激活。小伙伴们，你们如果在做哑铃飞鸟或者是夹胸的时候，有内侧收缩感不强的，用这个方法去试一下，一定会让你的训练事半功倍。